人生乐活，观众朋友你好，我是林书伟。相信大部分的朋友都有咳嗽的经验哦。咳嗽是一种症状，但是背后的原因显得就很复杂喽哦。那我们从这个电视新闻当中也看到，有的人呢受不了邻居一直的整夜咳嗽，甚至还拿了震爆枪去 biang biang 把他的玻璃都给打破了。那咳嗽咳起来真的是自己也不舒服，别人也不舒服，但是咳嗽背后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怎么样去判断？那怎么样可以确认说我们要赶快去给医生来做一些诊断呢？我们今天就好好的来请教一下专家，来看今天的健康顾问团。刘伯仁，澄清医院耳鼻喉科主任，专长耳鼻喉相关疾病、营养医学。刘小薇，中医师，专长体质调理、内科疾病。刘以礼，台安医院营养师，专长饮食管理、营养保健。咳嗽当然是每个人都有的经验啦，不过也有人说咳嗽是一种保护机制。好，这个部分我们请教一下刘伯仁医师。没错啊，其实你看，我们到一个空气变化比较干啊，或者是有些他们到有这个环境有化工或者是有粉尘的时候，你会不自主的咳嗽。对，咳嗽本来是我们身体里面一个很自然一个反射。那它必须要保护身体嘛，要不然很多粉尘不好的东西吸进去到肺里面去的话，那沉积在肺里面，很多病变得出来。所以基本上咳嗽呢是一个我们身体保护正常的肺部一个重要一个机转哈。可是如果保护过头了，或是感染持续的话，这咳嗽就变成一个什么样？一直让你非常困扰的，就像您刚刚提到，吵到别人会受不了的哈。是，所以这个咳嗽来讲，确实是我们要特别注意的哈。当然是一般来讲是一个正常一个防护的一个机制。那如果说我们是到了一个环境，觉得说里面的空气啊有粉尘，我们咳嗽这是暂时性的嘛？那有些人咳嗽是咳不止，就要看看它背后的原因哦。当然，咳嗽原因太多了哈。这样我们这样讲就是说，如果把它的咳嗽的原因，我们分了几大类，我们这样看看哈。那么第一个来讲哈，就是我们在讲感染。那感染来讲的话，我们像譬如说我们这个感冒，感冒，那感冒有病毒啦，有细菌啦，好，也有这个所谓的一些我们最怕真菌感染哈。那我们现在一般的流感或小感冒咳嗽，如果说一般你的这个感染引起的咳嗽的话哈，它有的刚开始是干咳，那久了会有点痰嘛。但是一般来讲，我们如果到这个感染变这个细菌感染的话，那你的痰可能会黄色、绿色的。好，那这时候可能医生给你用一些抗生素了。好，那这个感染好，那事实上我们还有一些像过敏的咳嗽。像您刚提到说，你到个特殊的环境，我们呢有些还有人一夏天这个一吹冷气或吃到芒果冰就开始这个一直咳嗽，咳得没完没了的哈。然后有些人去喷了闻到了旁边这个女士的香水味就咳得受不了。当然二手烟也是一样，这都过敏哈。那另外还有一个引起咳嗽的就是异物。异物来讲，就是我们这个一些东西从这个鼻腔、咽喉跑到气管里面去。好，那这异物来讲有太多了哈，包括有人这个像小朋友这个吃水果，那个水果的籽跑到里面去或者说我们在吃饭吃太快了，饭粒跑到气管里面去，是这是异物性的哈。那还有一个我们最担心的是所谓恶性肿瘤。那恶性肿瘤来讲的话我们比如说原发性的肺癌。或者是其他因素造成的肺癌的肺病的这个转移这个造成这个转移性的肺癌都有可能会引起咳嗽。那这种咳嗽来讲，一般来讲时间会比较久了，比较久哈。但是这些咳嗽它咳出来的这种声音也会各有不同嘛？当然不一样哈。如果说我们讲感染引起的咳嗽的话，一般来讲可能会影响到这个声带。声带影响到之后，你会就烧香对，好像没有声音哈。譬如我现在跟苏伟讲话，苏伟你好，他可能会变，苏伟你好，突然变成这个样子，烧香。那当然，如果说你并没有感冒，咳嗽咳了好几个月那声音越来越烧香那特别注意一下，是不是考虑是不是有肿瘤的问题？是。那还有其他的我们说刚刚你这个医生的最怕治疗咳嗽你先给他低烧其他还有什么？包括一些比较像这个胃酸逆流啦、鼻涕倒流啦，很多的这个奇奇怪怪的问题都会引起这个咳嗽所以咳嗽原因要找出来。是咳嗽原因要找出来，因为背后原因其实是还蛮复杂的。那如果在中医的话呢，是怎么看咳嗽的成因？是中医的话，一般也是要先问诊，先看看他咳嗽发生的时间，然后还有就是说他什么情况下比较会咳。那如果说一般先看第一个是感冒嘛，感冒有可能就是它造成的咳嗽就比较普遍。那再来，如果它是久咳，时间拉比较久的时候，就要看说它是时间点是半夜或者是清晨比较会咳，或者是吃完东西餐前餐后比较会咳，这些都是有助于那个病因的判断。那一般我们中医的部分会依据脉象，我们
中医脉象会有分2手，那2手其实代表的部位是不太一样的。那我们简单先把它分成寸关指。那寸关尺的部分呢，就是当我们感冒的脉象，它其实是整个脉都会比较浮大，然后尤其在寸口这边，它的表现会比较明显，因为在寸口这个地方是代表有心肺功能的部分，所以我们会依据脉象去判断说，它这个病因是比较偏那个呼吸道感染，或者是说，如果它肠胃的问题的话，在关这个部位。它也会比较有明显的变动，就它会比较浮大这样子。所以如果说我们把脉一下去，因为有时候患者其实搞不清楚他们的病因，那我们把脉下去，如果发现它是关的部分比较明显的时候，那可能它就是胃发炎，有可能我们就会朝胃食道逆流这个部分去发展，去问一下他咳嗽的状况，跟他平常饮食状况这样子。好，所以从脉象来看，那也可以从这个。某些的症状或是声音嘛，对不对？是，就是一般我们把咳嗽呢是分成寒热2种。那治疗咳嗽方面，寒热这2个症型其实用的药处方就会南辕北辙。那如果下错药，其实就会让咳嗽的症型变得更严重。那一般辨别寒咳，我们可以从它的痰方面去看。咳嗽的痰呢，它是寒咳，它的痰是比较清澈，然后比较偏白色。那热的部分，它就是会有一点比较浓稠，甚至它会有其他比较黄的颜色这样。那鼻涕方面也是，像鼻涕的寒咳方面，它就是会比较偏清澈，或像水一样。那如果说是热比较重的人，它就会比较浓浊，甚至会有黄绿色这样子。那其中热咳的部分，它比较会有一些口渴啦、喉咙痛啊这些症状比较明显，然后甚至它的小便会比较偏黄。然后寒咳的部分，它的疼痛感会比较明显，比如说有些人感冒还会有一些酸痛的部分，然后或者是头痛比较明显，这个有可能比较偏寒气比较重。好，所以寒咳、热咳在中医的辨证来看是用药完全不同的啦。对，好，那不管是哪一种咳哦，在饮食上面要注意的地方是什么？其实第一个提到还是大家比较常听到的冰冷的东西啦。那刚刚其实主任有讲到，比如说人吃芒果冰啊，甚至于小朋友他们有一些气喘啊，或是很容易咳嗽，那爸爸妈妈可能都会建议他们可能冰冷的东西要少吃。那我们建议一般就是说，如果你真的吃到冰的，就含在嘴巴里面，可能让它有点温热的话，再入口可能会来得比较好。那第二个就是油炸、辛辣这个东西，有的人可能确实吃比较燥的，这个跟中医理论有点像。那事实上，它其实在营养学上面来讲，发现这些比较燥的东西，比如说像最近那个龙眼啊、荔枝啊这些，那为什么他们不能吃？还有芒果啊。对，那中医讲是比较燥，但是在营养学上面确实，它里面有一个所谓的白山烯素的这个东西，它确实会诱发一些发炎反应，那可能会让你的原本可能已经有一些轻微的咳嗽，可能比较不容易好。好，它的一个原理是这样。那另外还有就是可能是真的是过敏的东西，比如说像虾蟹啦，或是蛋啊、花生这些，会诱发所谓的一些咳嗽。那我这边要提到就是甜食啊，因为甜食以前在就是一些研究发现说，只要吃你要讲咳嗽，跟卖讲甜，要不然就会台语说会缩起来，就是说会整个好像会不舒服。可是最近有一些研究还蛮有趣，就是说，发现说你在咳嗽的时候，不是会有一些像什么加一些蜂蜜荆棘泡一些这样子来喝吗？对，那荆棘本来就有维生素 C， 可能就是说，对于预防感冒是有帮助。可是他发现说，一些甜的东西，可能在咳嗽的初期，它反而是对咳嗽来讲，它是不会诱发的。对，所以给一点点的柠檬啊，或是跟那个蜂蜜一起来的话，其实是 OK 的。那跟以前颠覆以前的一些想法啦。但是我觉得还是看个人的一个体质去给予。那另外最常看到夜咳是那个胃酸逆流的一个部分。那它有一个重点就是，如果真的容易因为晚上的咳嗽，就是胃酸逆流咳嗽的话，那他在睡前的可能，如果是正常人的话，睡前1个小时可能就不要吃宵夜，因为这个东西可能会就食物进来还是会影响到胃酸逆流。但是如果老人家的话，他的时间就会拖到睡前的2个小时前，他就不要对，因为他消化比较慢，所以他就可能睡前2个小时就不要吃东西。那可能包含了，比如说像如果是胃酸逆流咳嗽，可能你就不能要3餐正常吃，可能一些咖啡啦，还有甜食的部分就要减少了，尽量就不要空腹的时候吃。对，所以要看他的症状该给予。那我比较要建议的就是说，因为在我们医院我们很怕咳嗽病人啊，我们自己啦，因为想医生也知道门诊你这样面对面，通常病人没有戴口罩，我们一定戴口罩。
就是你要保护自己。那我觉得如果你真的本身有咳嗽，但是你还不确定你是因为过敏或是感染的咳嗽，我觉得建议你还是要戴口罩，除了保护别人之外，你也是保护自己，也是一种基本的礼貌啊。那我们去看诊的时候，医生也会问我们说，那你是干咳还是有痰哈？这干咳跟有痰它的区别在哪里？一般咳嗽我们大概就是说干咳，顾名思义就是好像咳了半天没什么黏液，没有痰液嘛哈。然后痰呢，有痰当然就是我咳水痰啊，有些黏液伴随哈。那基本上我们比较慢性久咳的话，或者是一些比较是属于这个刺激性的，比如说我们有些是胃酸逆流引起的或者空气中这些有刺激的因子造成的，是属于干咳啦。但是如果是感染性的咳嗽的话，好，那一般来讲就偏向于刚开始有痰，然后痰的颜色来讲，我们比如说有些是青的，也有是黄的、绿的，还有红色的、粉红色的痰都有哈。那不同痰咳出来，我们会看它状况。原则上，那个你的痰是本来是青的，变成黄色、绿色，那个是比较偏向细菌感染哈。那另外还有一些比较像气喘的，或者长期它这个有过敏性的咳嗽，那当然它这个痰也是有点黏液，那有点微黄色的。那还有就是说它咳出来的痰呢，有些是黄黄绿的，它不见得气管，有些鼻窦往后面流，也有可能。对，我们常常这个病人咳了半天哈，这个后来这个胸腔科医师把病人转到耳鼻喉科医师，因为他照了半天 X 光也没问题，结果舌头一压就看到后面那个鼻涕往后面流，这就是属于鼻涕倒流的。是。那所以说在有痰跟没痰在医生来讲，其实在用药来讲是很大的参考啦。那如果说你是干咳，医生开个化痰药，那很奇怪了哈。因为没有痰可以化了。对，我看过有这种处方也是很奇怪哈。那如果说你有痰的话呢，那痰是什么颜色的？我也比较痰的颜色来去判断一下。好，所以这个痰有痰或是干咳，好，说带痰的咳，这一般来医生有很大的参考的价值。